呢很高兴，但是有一件事情我必须要告诉你。哦。我有病。什么病？说出来你不要害怕。其实我睡觉爱打呼噜。唉，吓我一跳。打呼噜多大点事啊？这事不大吗？打呼噜不大的。可是我的声音很响的。打呼噜没事的。你还是戴上耳机和耳塞吧，因为打呼噜我妈都打过我怕影响你休息。我不想戴，戴着多硌得慌呀！别小题大做了。你确定你不怕吗？不怕。